哎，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学过了数据库了，对吧？哎，那我们来看一下实际开发过程中数据库是怎样与真正的开发联系在一起的。好，我们画个图。好，我们知道当客户端发起一个请求的时候，肯定是访问服务器吧，对吧？所以我们这里呢画一个客户端，这里呢再画一个服务器端，这里我们再画一个呢，比方说这个是数据库，是吧？好，来看这里啊，对吧？好，比方说这是一个数据库，这是啊服务器，这是客户端浏览器。你想一想，你真正在互联网上你浏览网页的时候，肯定是打开个浏览器嘛，对吧？打开浏览器，你敲一个 URL 地址，你一回车，然后就看到相应的内容，然后紧接着你点上面内容，然后是不是再给你进行交互啊？好，那现在我们来举一个这样的例子，同学们来看，现在你比方说你打开浏览器，你去登录，明白我的意思吧？登录的话，你说你打开浏览器，你访问了，你想现在想登录，首先会呈现你的是什么样界面？啊，是不是一个登录的表单呢？这个登录的表单可能就长这个样子，这会有一个什么呀？哎，用户名儿，对吧？然后还有什么呀？密码吧，啊，然后它可能还会有一个什么呀？然后输入什么验证码之类的，对吧？啊，输入验证码。好，这个验证码可能就是一个下划线，对吧？然后这个，这有个下划线，这有个下划线，是不是让你在这上面填字啊？好，那这个验证码呢，可能后边有一个几个小图片吧，大家。好，小图片，我搞个小图片过来，咋整啊？搞一个淡一点，对吧？哎，这个不太像是吧？就这样了啊，大家。哎呦，这个也变了是吧？好，然后呢，我们在这上面写两个字是吧？啊，你比方说，我写个红色的，好，再写个 A， 再写个 C， 再写个 M， 对吧？验证码是不是让你输入这个验证码呀？好，你输入这个验证码，你一输入了之后，紧接着会干什么呀？点击登录吧，点击登录。你一点击登录，我们知道会发一个请求，是不是给服务器了？对吧？服务器这边干什么呀？上来就查询吗？服务器它肯定得获得你输入的用户名跟密码，还有什么验证码等等一些校验吧。它校验验证码如果不正确，是不是让你重新再输入啊？提示对吧？但如果验证码输入正确，那它就会干什么呀？哎，用户名和密码获得一下，对吧？获得用户名和密码，获得用户名和密码之后，它又干什么呀？他获得这个是不是想帮？是看你这个用户名和密码是否都正确吧？是不是？然后他紧接着就去到哪儿去找啊？到数据库去找。好，你比方说，这是那数据库，这数据库里边是不是有那个二维表的结构啊？对吧？哎，你比方说这是那个二维表的结构，这是一个 user 表。这个 user 表有 ID， 对吧？有什么呀 ？user name， 啊 ，user name， 好，我就写一半了，大家。user name， 还有什么呀？还有 password， 是 PWD 啊？行，好，那这里边可能有 A 某一个用户一，然后他的账号是张三，然后密码来111，对吧？啊，可能又来一个用户，又有其他密码。好，我们来看，假设啊，当前你输入的这个账号，
账号密码你都输入了，然后叫是不是获得了，获得了之后，那是不是应该拿着你这个账号，拿着你这个密码到数据库里边查看有没有啊，他会写什么样的语句啊，啊 select 什么呀，新 from 这个 users 表 where 什么呀， username 等于，你比方说你传进来是叫一个张三，但是哎按的吧 pass pwd 等于什么呀，好，你比方说等于一二三，明白我的意思吧，哎，用户输的是张三，密码是一二三，那是不是到这个数据库里边去找啊，大家对吧，啊，能找到那就登录成功，如果找到了就登录失败吧，是不是这意思啊。好，那我们来看在整个这个过程中是不是就通过服务器去操作了这个数据库啊，那这个服务器端我们还没有学，过两天我们就要学，我们到时候要学的是什么呀，我们到时候要学服务器端的开发，明白我的意思吧，服务器端的开发，你这个服务器端的开发你学完了之后，你到时候会写 Java 代码去操作这个数据库吧的呀，那我们目前学的你如何通过 Java 代码去操作数据库啊，是不是就是我们的 GDBC 程序啊，你就会写 GDBC 程序去操作数据库，听明白没有，那最终那你这是不是查询呢，查询呢是不是可以有个结果啊，那你就根据那个查询的结果从而判断这个用户名和密码是否都正确了呗，能想明白吧。好，整个开发中登录就是这样一个流程，